他们说格力空调只要打开了省电模式，一天只要1度电，有的说1个星期只要1度电。今天我就来验证一下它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。来，先看视频。今天我给大家来教一下怎样把空调开到省电模式。咱们先把这个温度先调到26度，然后把风速调到2格，然后我们再长按这个制冷按键，一直按着，直到这个遥控器上出现省电2个字再放开。现在开始按了，大概就是个6、7秒左右。好了，一天1度电。如果真有这么好的话，那我们就再也不用担心空调的用电问题了，对吧？那到底靠不靠谱呢？走，我们现在去测它。来，现在就用我家的这台格力空调来做一个测试啊。来，大家看一下这个电量表，现在已经清零了哈。来，把电插上，来开电。来看一下，已经是26度了哈。来，再看一下这个遥控板，这上面也是制冷哈，风速2档，26度。我们现在这样正常用电半个小时，然后再来看一下它的用电量到底是多少哈。来看一下现在的时间，现在是2点56分哈。来，大家看一下时间啊，现在3点26分，刚刚好半个小时。来看一下我遥控板，一直是这个模式啊，没有动过。来看一下现在的用电量，0.391、0.392啊。来，同一台空调啊，来现在测试它的省电模式。来，大家看一下电量表现，现在已经清零了哈。来，电插上，好，开电。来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还是26度啊。来看一下遥控板，制冷。风速2档，26度啊！来，我现在把它调那个省电模式出来，按住它5秒是吧？好，现在没有，再按一次。好，省电2个字已经出现了啊，看到没有？行，现在看一下时间，3点38分啊，电量表归零了哈。等半个小时，我们再来看它到底用了多少电。来，大家看一下现在的时间，4点过8分，刚好半个小时啊。看一下现在的电量表，0.322。看一下空调，一直是26度啊。然后看一下遥控板，一直是这个省电模式啊。确实可以省下一点电，但是省的不多啊。等一下我们出去换算一下。这个空调省电技巧就测试完了啊！通过实测，普通模式下半个小时用了0.392度电，省电模式下半个小时用了0.322度电，确实可以省一点电。半个小时总共省下了0.07度电，那么换算下来，1个小时就省下了0.14度电，省的不多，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那么就算在省电模式之下，1个小时也需要消耗大约0.65度电。如果你们一天开10个小时空调，大约耗电量是6度半，不是说一天只需要1度电吗？这个人还说1个星期只需要1度电，这不纯属扯淡吗？净忽悠咱们这些老百姓不懂。大家以后别再相信了啊！我也希望你们把这个视频转发给身边的亲朋好友。网上的东西啊，不要什么都相信。大家都希望既开空调又省电，这种心情是可以理解的。但是如果真的是一天只需要1度电，或者1个星期只需要1度电，那国家电网早就倒闭了，你们说对不对？好了，关注疯子，让你购物不上当，少踩坑。